状况部长还不知道，你们在干什么啊？知道，你拍桌子，我为什么不能拍桌子？罕见拍桌针锋相对，民进党立委何志伟跟国防部长邱国正好大的火气，全因为教召接连爆出确诊，招员染疫指控被国军丢包。教召叫一叫，人家生病就把人家踢掉。直接丢包，委员不要这样讲啊，把这个状况，委员好，陆军跟您做说明。究竟招员染疫，军方如何处理？陆军司令部参谋长护驾说明，却谈防疫处理 SOP， 惹毛何志伟。我觉得你们今天在这样子浪费时间，推，你这就是标准推，不是推这个状况部长还不知道，你们在干什么啊？知道，你拍桌子，我为什么不能拍桌子？不是何委员，邱国正不甘示弱，拍桌回敬，何志伟气得冲下质询台，用手指着邱国正理论。眼看冲突升温，召委罗致政赶紧调停。听我说一下哈，这是媒体的说法。或当事人的说法，并不是媒体的说法。我昨天就跟当事人确认过了，国防部还没确认嘛？你这个部长怎么会这样？所以我现在要说，你现在是说我在这里说谎是不是？罗致政试图缓夹，但何志伟的怒火再度被点燃。拍桌子啊！你拍啊！你拍我也拍啊！为什么不能拍桌子？那何委，你不要这样子了。拍我也拍。那何委。先休息5分钟，先休息5分钟。会议一度喊卡，休息5分钟时间。罗致政要双方冷静。不过何志伟坚持，国防部长先道歉。他如果不道歉，我今天就在这边，我不会离开。对主席道歉，对我国防部工作同仁道歉。我今天部长做了不好的示范给他们啊，但我不会跟你道歉的。没有关系。立委官员意外上演拍桌火爆场面，不过质询重点还是要厘清国军处理教召确诊案是否不够周延。3立黄大风陈凯中 SNG 报道。